你忘记信仰，我们惩罚你不听，对得起你祖国的光辉吗？你们把血腥留在场上，不要当场面的观众了，把你的气都唱了，别他们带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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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不要激动啊！好了好了，下回再战，下回再战。别让我们赢了，别让我们赢了，还给我们赢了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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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Thank you.